这是哪儿？我不是死了吗？我竟然穿越了！王金宝，你非让三牛去接猪血，这下好了，一盆血兜头浇下来就绝过去了。孩子要有个三长两短，老娘跟你拼命！老大老二6岁都能按猪腿了，他连盆血都接不住，忒丢人，哪里像咱老王家的种？要不是怀他时被你害得摔了一跤，他能是个病秧子？放你娘的屁！这嗓门，这体型，我这是穿越进黑熊窝了吗？再吵下去，房子要塌了。爹娘，别吵了，我没事了。哎呦，我的儿啊，你可算醒了！睡了这么久，一定饿了。开饭，我们马上开饭。我的妈呀，这臂力单手夹我跟夹个布娃娃似的。三弟醒了啊！三哥，你要不要吃？单手摔夜猪，4岁举大石，徒手搬磨盘。这个家里只有我是个正常人吗？吃饭啦！我果然是进了黑熊窝了。当家的，三郎这细胳膊细腿的，杀猪种地都不行。我琢磨着送他去镇上读书吧，将来当个账房也饿不死。读书？做梦呢！咱家祖上8代都是拿杀猪刀的，哪有拿笔杆子的命？科举？对啊，我前世怎么说也是个985大学生，这个时代读书是唯一的出路。不过家里好像不是很想送我去读。爹，我能读书，我肯定行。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柯。这是诗，我儿子会作诗。这三郎，你这哪儿学来的顺口溜？我睡觉的时候梦到的，我听一遍就记住了。爹，我记性好，我肯定能读书的。对，我儿是文曲星下凡，当家的听见没？必须让三郎去念书。三哥棒棒，要去读书。娘，不是我这个当嫂子的狠心，但镇上蒙学1年束修就要2两银子，笔墨纸砚也要很多钱，咱家拿啥供？老大媳妇说的对，现在家里没闲钱，要不这事儿再想想。也是，这个时代读书要花很多钱，看来我这学是上不成了。孩子他娘，明儿个起，我带老大老二去邻村多包几头猪杀，再去求村长借点，应该也能凑够束修的。我这也还有些玩意儿，看能不能拿去换点钱帮衬。就是我们这样偏心三郎，也不知翠花会不会闹意见。谁？翠花这刀子嘴豆腐心的，这可是她攒了1年多的私房钱啊！
竟都舍得拿给三郎读书了。全家都在从牙缝里抠钱供我，连平时嘴最随的大嫂都掏了压箱底的私房钱。这样的家人，我一定不会让他们输。我一定要考上科举。三郎、虎妞，你们过来把猪草挑挑，挑出枯叶子，都扔了。好。这是蒲公英、车前草，这无论在哪个时代都是钱啊！娘，大嫂，不用借钱了，我的学费有着落了。三郎，你又说胡话了，哪里来的钱？这不就是猪草吗？娘，上次我上火嘴角大痨泡，镇上大夫给我开的药就是这个，这叫蒲公英，晒干了，药铺收的。娘，让大嫂以后多打点这个，在院子里晒干，然后让二哥带去药铺问问。行，娘信你这文曲星的脑子，这就铺席子晒。来干什么？是哪里不舒服？大夫，俺们来。大夫爷爷，我们不是来看病，是来卖草药的。蒲公英、车前草，去除了杂根，晒得透，品相完整，还有熟大黄，都很不错。大夫爷爷，那您收吗？收。小六子，上秤。一共700文，7000银子，拿好。真能换钱，三牛，你真的神了！大夫爷爷，以后我们还给您多送点，可以吗？当然，这蒲公英和车前草有多少，我要多少。好嘞，二哥，我们走。爹，娘，整整7000银子！三郎挑的那些烂野草，真卖大钱了。是真银子，真的是银子！三弟脑瓜子就是灵。三锅棒棒，我的老儿子哎，你这是给咱家找出一条生路了。好，都听好喽！从明儿起，老大媳妇带头，全家上山打药草，卖药草的钱全给三郎攒着做束修。三郎，去读书，给咱老王家考个功名回来。听爹的，三弟这脑子不读书白瞎了。嫂子明天就去把后山毛秃了供你。好耶好耶！1文、2文，980文，990文，1两999文，没了。没了，还差10文钱，才够2两银子的束修。没事儿，我们再多存一下就好了。爹，等会儿。这是俺娘家给俺压箱底的最后几文钱，全垫上。三弟的脑子灵光，越早去上学越好。好，够了，2两银子，1文不少。咱老王家明天出读书人。三锅可以去读书啦！ 2两银子，
在前世可能就是一顿饭钱，但现在却是全家人用血用汗一点点攒出来的。我一定不能辜负他们。拜师的6里齐了，老二，砚台磨好没？好了，爹，平溜溜的，能存水。三郎，娘给你缝的书包，装书用。三弟，大哥用竹子给你削的笔盒，你先用着。去河滩挑的青石，磨平了，给你当砚台用，清水沾笔就能写。三哥，洗果果变聪明。谢谢虎妞，虽然这些文房四宝都是自己做的，但比用银子买的都好。爹、娘、大哥、大嫂、二哥、虎牛，你们对我的好我会记住，我一定考个功名回来。快起来，别把新衣服弄脏了。走，去镇上。赵夫子，我家三牛来拜师开蒙，屠户之子开蒙，也未尝不可。不过老夫这里的规矩，虽不论出身，但须有几分灵性，老夫要考教一番。你未曾摸过笔，照着写一个，若手抖如筛，你便回去杀猪。前世我也算练了10几年的书法，肌肉记忆还在。写字应该还是没有问题的。三郎，你竟然会写字！你以前学过纸饼？回夫子，学生未曾学过纸笔，但刚才看夫子纸笔运腕，学生便学着照猫画画。很不错。第一次执笔，手腕就如此稳当，看来你天生就是拿笔的料。福伯，端水。请恩师喝茶。入我门下，首重规矩。三牛此名市井气过重，老夫赐你一字，日后便叫明远。王明远，这名字还不错。弟子王明远，谢恩师赐名。今日有新同帮入学，明远，你自我介绍一下。诸位同窗，我叫王明远，初来乍到，请多指教。你撒谎！我认识你，你根本不叫王明远，你叫王三牛，你家是杀猪的。原来是个杀猪匠的儿子，一身猪骚味儿，也配跟我们坐一起读书。我爹确实是杀猪匠，靠卖肉换钱教束修。明远是夫子刚才赐的名，有问题吗？杀猪的都是文盲。你一个连字都不认识的，就算夫子给你改了名，也读不懂圣贤书。陈宝，本夫子也曾放牛种地，你读了半年书，连尊师重道都忘了。既然你觉得他读不懂，我就先考考你，背《三字经》前10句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狗这么久了，连前10句都背不熟。明王，你跟着我读一遍。是，夫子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
习相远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昔孟母，择邻处。子不学，断机杼。昔孟母，择邻处。子不学，断机杼。明远，再背一遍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本远。方知愁子不学，子不学，断机杼。陈宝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去院子里站着，抄写50遍。果然在哪里都有熊孩子，不过跟我比，这熊孩子还是嫩了点儿。三郎，今天先生教了啥？教了写字。笔墨纸砚消耗太快了，草药也越挖越少，家里人吃的又多，靠这个更撑不住后续的科举花销，得找个新的营生才行。爹，这些猪下水怎么不卖？这玩意儿特别腥臭，经常卖不出去。今儿就是没人要，打算拿去喂狗了。有时候狗都不吃。爹，别喂狗，狗不吃，我吃。不过，你得先帮我去药店抓点香料回来。掌柜的，抓药。一共500文。什么？500文？500文啊！这能买大半扇猪肉了。这要是做不出三郎说的那种味道，我就当喝补药了。还要不要？要。我儿子是文曲星下凡，一定不会错的。香料买回来了。爹，香料用布包起来放锅里。大嫂，加水，放猪下水，加大火。好香啊！爹，你说这水煮下水咋不臭了？我哪知道？三郎，这味道比镇上酒楼飘出来的还香。大嫂，你尝尝。好吃，完全没有腥臭味，一点都没有。三锅，我也要肉肉。都有。爹，你把卤肉都切一下，让大家都试一下。好嘞，都等着。三锅，好吃好吃，好好吃的肉肉。
三郎，太好吃了！没想到猪下水也能这么好吃。那爹，你说这个能不能卖钱？一定能，镇上就没有这么好吃的肉。明天天没亮，我们就出摊儿，全家都去。老王头，今儿改的当了，推的啥宝贝？嚯，这啥味儿？香的邪性。王屠夫，这咋卖的？肥肠20文一斤，猪肝、猪心、猪肺这些下水15文一斤，卤猪头肉20文一斤，夹馍10文一个，饼子夹肉，浇热汤。猪下水20文，猪肉才10文，你抢钱啊？大叔，等等，免费尝一块，不好吃不要钱。好吃啊！下水竟然也这么好吃！老王头，给我切半斤，不，切1斤。看来免费试吃这套路在古代一样好使，这卤肉配方成了。全卖光了，这钱比卖2头猪还多。爹，咱明天得多弄点下水。爹，大嫂，时辰到了，我去学堂了。去吧去吧，好好读书。哎呦，什么味道？好大的猪骚味儿啊！王三牛，我刚才看见家里人在街口卖猪下水，那种下贱东西你们也吃得下，真是丢我们读书人的脸。靠双手赚钱教束修，不偷不抢，不丢人。有些人读了这么久的书，连《三字经》前10句都背不出来，才丢人。你陈宝，书院门口，你动什么手？张文雅，你少管闲事！他家卖猪下水，一身猪骚味儿，你手里拿的什么脏东西？脏东西，这叫卤肉夹馍，这可是我叫人今早在街口排了许久才买到的。不知道多香呢。张文雅，你居然吃猪下水，你疯了！你才疯了！你根本不懂什么叫好吃。再废话，我让我家镇远居局的护验把你扔进河里。你们给我等着！孬种！王明远，街口那个卖卤肉的摊子是你家的？是我家的。太好吃了，比酒楼的厨子做的还好吃。明天你能不能给我带一个卤肉夹馍到学堂来？我给你钱。好，明天给你带。好，那以后我罩着你。起笔藏锋，横平竖直。明远，你这手字比许多老童生都要稳，用水写字也不失为省钱的法子。多谢夫子教诲。哼。明远，这块聚芳斋的桂花糕给你吃。谢谢，不用了。吃吧，我吃了你家的卤肉夹馍，都不喜欢吃这个了。我思来想去，明儿你得给我带2个卤肉夹馍才行。没问题，你要多少我给你带多少。但我想问问你，你知道镇上哪几家药铺收药材的价格最公道？这你算问对人了。
我家商队每天都在街上跑，这事儿包在我身上。没想到这个镇远镖局的大小姐是个吃货，还挺可爱的，人也仗义，倒是个值得结交的人。谢谢光顾，明天再来哈。两位差爷，我们醉仙楼东家想要他那个卤肉的方子，你们帮我们去敲打敲打，事成之后少不了2位的茶水钱。刘管事放心，一个杀猪的还能翻天不成？差爷，您这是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我们县衙刚刚接到举报，说有人吃了你家的猪下水，上吐下泻的，还险些闹出人命。王金宝，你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我看谁敢动我爹！大胆！你们敢抗拒官差，想造反是吧？两位差爷息怒息怒，大家都是街坊，有话好好说嘛。王老弟，明人不说暗话，我们醉仙楼出50两银子买你这卤肉方子，并且帮你搞定这事。不过以后你家不能再卖卤肉，怎样？50两买方子，你们这是要断我全家的活路！不卖，不卖。我醉仙楼在县衙里还有几分薄面，本来可以保管你平安无事，但你若不卖，就只能在里面蹲着了。你，哼！两位差官，公事公办吧。二牛，动手，咱全家都要掉脑袋！你们先回家去，我去蒙虚找三郎。大哥，怎么了？爹被衙役抓走了，醉仙楼的人逼我们要卤肉方子。醉仙楼衙役，这是官商勾结明抢，硬碰硬绝对不行，我得借势。文雅，我爹被醉仙楼勾结衙差抓了，你家镇远镖局在镇上人脉广，能不能请你家帮帮忙？岂有此理！那我明天岂不是没有卤肉夹馍吃了？走，跟我回镖局，我找我祖母去。在这个封建社会，我家现在连个护身符都没有。等救出爹，我必须拼命考取功名，否则不止保不住方子，以后甚至连命都保不住。祖母，爹，快救人！明远他爹被衙役抓走了。文雅，没规矩，拉着个外男大呼小叫，成何体统？祖母，醉仙楼的人看上了明远家的卤肉配方，勾结衙役抓人，您就让爹明次去衙门捞人吧。文雅，站好。你是王屠户家的三子？是，学生王明远，见过老夫人，见过张老爷。醉仙楼的东家和县衙的师爷是联璧，我们镇远镖局虽然在镇上立得住脚，但镖局做的是和气生财的买卖，我们是不会掺和的。你走吧。商人趋利避害是本能，张德海不想得罪人，但张文雅的祖母似乎才是张家如今当家做主的人，或许可以在他身上突破。老夫人，醉仙楼此举不仅是断我王家生路，更是无视大庸律法。镇远镖局如果能仗义直言，帮我王家说一句公道话，对镇远镖局的名声亦有好处。还不死心吗？来人，送客。慢着，王家小子，你倒是聪明，知道在这间屋子里谁说话才算数。但醉仙楼背后是县城，为了你爹一个杀猪匠还有虚无的名声去得罪县城，这笔买卖镇远镖局亏本。老夫人，这不是买卖，是恩情。若张家今日伸出援手，我王明远发誓，定会将张家的恩情铭记于心，他日必有重报。哼，重报？你拿什么报？拿你家的猪大肠吗？爹，
你凭什么让我相信你的重报配得上镇远镖局今天出面担的风险？他想要验牌，屠户之子的身份一文不值，但我现在还有个读书人的身份。老夫人，我入赵氏蒙学不足1月，已能通背《三字经》千字文。赵夫子亲口评我天资过人，明年我就会去考县试。科举之路千军万马，童生更是多如牛虻。你不过刚刚开蒙，家中也无人托举，我凭什么相信你？无人扶我青云志，我自踏雪至山巅。无人扶我青云志，我自踏雪至山巅。好一句我自踏雪至巅峰。老婆子，我活了60载，阅人无数，有这等心气的少年郎，你是第一个。德海，拿我的名帖去县衙找陈师爷，就说王家是我张家的世交，让他把人放了。是，母亲。谢老夫人，谢张老爷。王明远，希望日后你别让我老婆子这笔买卖亏了本儿。明远定不负老夫人所望。居然敢打我爹！我去宰了醉仙楼那帮王八蛋！放下！大哥，你看爹被打成啥样了？老二，听你大哥的，这次是张家老夫人托了关系，好不容易才把我捞出来。你现在去闹出人命，我们全家都得死。无权无势，连一份卤肉秘方都难以保住，唯有科举做官，才能做执刀人，而不是砧板上的肉。请问这是王老哥家吗？姓刘的，你还敢来？放我下来！我有要事和你们谈谈。二牛，快放下来！哎呦！你是醉仙楼的人，就是你让人把我爹抓进牢里的？哎呀，误会，都是误会。我这是不知道王小公子你这么大面子，不仅镇远表局的老夫人拿了名帖，就连你们蒙学的赵夫子也托了县学教义的关系给县衙递了话。这事儿是我们考虑不周，我们赔礼道歉。夫子也帮我说话了，看来这一次醉仙楼来是要服软的。那又如何？我们东家说了，为表歉意，我们醉仙楼以后每天按市价加1成，订购你们家50斤卤肉，现款现结。另外，这是5两纹银，算是我们东家给王老哥赔的汤药费。王小公子，你看这诚意够了吧？谁稀罕你们的脏钱？滚出去！二哥，你退后。三郎，爹他！老二，听三娘的。张家和夫子能救我爹一次，救不了第2次。在考到功名之前，硬碰硬对我们毫无好处。刘管事，钱我们收下，卤肉的生意我们也接了。好，王小公子果然是识时务的人。那我这就叫人拟契约。不过有2个条件，请讲。第一，立白纸黑字的契书，写明是醉仙楼向王家采买，而非王家依附醉仙楼。第2，每天申时，你们派伙计自己来我家院子取货，我们不送。好，依你。伙计，拿纸笔。爹，按手印。那就不打扰各位了。明日申时，我派人来取货。三郎，为啥要答应他们？爹白挨打了。老二，三郎做得对，民不与官斗，不低头，咱全家都得进去。
爹、娘、二哥，今天他们愿意低头还配银子给我们，是因为镇远镖局，是因为学堂的夫子。如果我一直只是个普通学童，张家和夫子的人情总有用完的一天。那咋办？唯一的办法，就是我自己成为那个别人惹不起的人。我要参加科举，我要参加科举，我要参加科举。夫子，这是我家新做出的卤肉，给您添个菜。昨日家父遇险，多谢夫子向县学教士递话。起来吧。世事锋刀双剑，此番经历你可记下了？刻骨铭心。你作何打算？学生明白，没有功名，即使万贯家财，也不过是砧板上的鱼肉。学生唯有科举一途，方能保住家人。好，既然你已下定决心，从今天起，你除了日常的蒙学课业，还得每天必须背诵2篇破题，写1篇策论。是，夫子。另外，我昨日看你写的字，转折处尚显稚嫩，现在你给我再写几个字看看，就写天地玄黄。是，夫子。力道有了，但因为过于用力，转折不够圆润。科举考场的判卷官不喜欢带有力气的字，你回去再练100遍。学生谨记。可以了，你回去吧。今天醉仙楼把货款结清了，过去几天我们一天就净赚1两多银子，照这样下去，三郎的学费也不用愁了。赚再多钱也得低调一些。二牛平时送货要少说话，送完就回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爹。三郎回来了，快过来吃饭，饭菜都还热着呢。三哥，吃肉。虎妞乖，你先吃。爹，腿还疼吗？只是皮外伤，不碍事。你只管读你的书。三弟，今天我去东市看了，有人在卖上好的宣纸。大哥，不用买贵的，普通的草纸就行。那怎么行？咱们家现在供得起，你可是咱们家的读书种子，用度上不能比别人差。经历这次大劫，全家人不但没被吓倒，反而更团结了。我也绝不能让他们输。爹、娘、大哥、大嫂、二哥，明年县试，我一定会拿个暗手回来。三锅暗手，好呀好呀。哈哈，好，我儿子有志气。吃饭，快吃饭。明远，你都连着写了2个时辰了，歇会儿吧。下个月就是县试，我没时间歇。科举有什么好考的？不如考完来我镖局当个管事，我让我爹给你开双倍工钱。你不懂的。哼。只有考过县试，拿到童生功名，我才算真正踏入这个世界的阶级门槛。时间不多了，必须拼命。就你还想考县试？你才认了几天字，去丢人现眼吗？陈宝，你发什么疯？我发疯？王三牛，你以为叫了张文雅的祖母还有夫子压着我爹，你们王家就翻身了？你家就是杀猪的，还妄想靠科举做官？醉仙楼虽然迫于压力和我们假装谈和了，但心里肯定不情不愿。这陈宝是醉仙楼少东家，是想在学堂里找补了。你爹愿意出钱买，我爹就愿意卖，这叫买卖。你家是有钱，但科场上不看银子，看卷子。你一个杀猪的，也敢跟我比卷子？既然你自认读的书比我多，那下个月献策，看放榜名次即可。比名次？好啊，你若名次不如我，那就给我滚出蒙学，并且把你家卤肉的配方双手奉上，敢不敢赌？好，我若名次比你高，那以后醉仙楼每天的50斤卤肉，你这位少东家每天申时亲自推着独轮车到我王家院子里来拉货。
你想让我堂堂醉仙楼少东家去推猪下水？不敢你就闭嘴。好，谁说我不敢？我答应你，我就不信你这杀猪匠的儿子能考得上。哎，吵什么？都坐下。短短月余，这字迹已隐隐有筋骨。此字不仅技艺超群，这专注力更是可怕。看来我没看错人。明远，你且跟我来。这杀猪家的定然是要被夫子批评了。都怪你！你的字迹已经稳了，但听说你今日与陈宝立了现世的赌约。是，学生冲动了。陈宝虽顽劣，但他自5岁开蒙，已读了8年书。你入我门下不足1年，要胜他，你得加倍用功。学生愿学。那我考考你，所谓修身在正其心者，作何解？心被愤怒、恐惧所扰，则失其正。欲修身，必先端正心念。若以此论，为官断狱。为官者若有私心偏好，患得患失，便易枉法。当如明镜玄堂，不偏不倚。不错，明日休休，松泉书院的孙山长举办文会，你就随我去见见世面，也好看看你与其他学子的差距。是，夫子。王三牛，不知道夫子怎么想的，竟然让你也跟着去松泉书院。我也没想到夫子会带上你。松泉书馆里面可都是县里有头有脸的读书人，你穿这样进去，待会儿别说是跟我是同一个蒙学的，我丢不起这个人。夫子带我们去见世面，带的是眼睛和耳朵，不是衣服。死鸭子嘴硬，等会儿到了地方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在吵什么？走快点！是夫子，我来了。这就是镇上专为科举开办的书院，束修就要10两银子，果然是气派不少。看什么呢，乡巴佬？卖了你也读不起这个书院。我是没钱读，你呢？是不是因为太过愚钝没被看上？你，陈宝、明远，跟上。今日记住，你们要多看、多听，多长见识。是，夫子。哼。文启兄，多年未见，别来无恙。伯安兄，今日带2名学生来见见世面，这是我的学生陈宝和王明远。入座吧。陈宝，是你？前些日子去你们醉仙楼，你们家的烤鹅味道相当不错，张兄喜欢就好。陈宝，这人是谁？穿得这般寒缩，这里可是松泉书院，怎么什么人都放进来？张兄，这人呐，虽然是我们蒙学的，但他爹只是个在菜市场杀猪的屠户，上不了什么台面，你别在意。王三牛，我早就说你不该来，你一个屠户之子，穿成这样，不觉得丢人吗？原来是杀猪匠的儿子，怪不怪我闻到一股猪腥气。你看他衣服上还有补丁，简直有失斯文。科举考的是卷面上的黑白文章，不是身上的绫罗绸缎。你若觉得衣服能考取功名，不如把你的卷子交给裁缝去写，何必坐在这里读书？你个屠户之子，竟敢骂我！肃静！文会重地，大声喧哗，成何体统？陈宝、明远，你们还不坐下？是。文启兄，你这学生口齿倒是灵了，让伯堪兄见笑了。就是不知文才如何，适逢文会，待我帮你烤香一番。下面文会开始。
今日文会第一场作诗，就以这池中的荷花为题，谁先来？学生张允献丑了。曲照浮香远，星河带露娇。风帆千柄绿，日映万花摇。不错，意象生动，对当工整。这位永乐镇来的学子，不如也做一首，让大家开开眼。对啊，让屠户之子也做一首。作诗，我前世的唐诗宋词随便拿一首出来都能吓死你。可惜我还不确定这个世界有没有李白、杜甫。如果不小心被当抄袭了，那可就要身败名裂。怎么，王三牛？刚才你说尽了大话，难道现在连一首诗都做不出来吗？这家伙分明想难堪我，也罢，今天就先随便凑几句糊弄过去，等我回去查清文献，再当诗仙不迟。学生确实不善作诗，只能勉强凑几句，还请诸位勿见笑。但是无妨。池塘水色清，叶子绿盈盈。风吹花儿动，淤泥不染尘。叶子绿盈盈，这就是你做的诗。下个月县试，你要是敢把这首诗写在卷子上，考官怕是要笑掉大牙。杀猪的果然只会数肉块，哪里懂什么诗词恶赋？文启兄，这明远才开蒙不久，能押韵已是不易。好，作诗到此为止。科举重在经义和策论，所以第二场我们论经义。《论语》有云：“学而不思则罔，思而不学则殆。”此句作何解？若置于科举举业之中，又当如何避之？学生知道。好，你来说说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：只学习不思考就会迷糊，只思考不学习就会……反正我们要多看书，多背书，多思考。坐下吧，只解了表面字义。这陈宝就这水平，还敢和我赌名次？你叫王明远是吧？你来说说。回孙山长，学生以为，往夫者迷茫无德，殆者空树尽微。你继续说。于科举而言，若只死记硬背章句，不思其义理贯通，欲辩题必枉然失错，此为学而不思之害。若只空谈道理，不扎实背诵格式，文章必浮化空洞，此为思而不学之危。避之之道，当以经义为骨，食物为肉，思学并重，方得文章之体。好一个以经义为骨，食物为肉。不错，明远的诗词虽是一般，但经义功底扎实，没给老夫丢人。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老夫再考你一题：大学之道，在明德，在亲民，在止于宜善。明德与亲民，孰先孰后？何以贯之？哼，这题连我爹请的西岐先生讲的时候我都听不懂。他一个杀猪汉的儿子，绝对不可能答得出来。德为本，民为用，止善为归。明德，乃修身内省之功，如活水之源；贫民，乃推己及人，经世致用之效，如江河之行。无源则流竭，无流则元辅，二者如车之两轮，缺一不可。贯之者，唯诚意正心四字，修身成转，方能治国平天下。妙极，妙极！德为本，民为用，西礼之名，远超我书院这些读了多年的学生。文启兄，文启兄，好眼力！此子根基之厚，西礼之名，已非寻常蒙童可比。即使在我这松泉书院里，除了张允等寥寥数人，怕已无人能及。伯安兄过誉了。依老夫看，下月县试，此子大可下场一试锋芒了。伯明兄会债，正欲让他早入科场，如新铁淬火，于错磨中见其淬性，
于败绩中知其不足，不期少年得意，但求百炼成铁。孙山长，经义虽重，但科举艺考师傅，他诗词粗鄙，若只凭背诵经义，恐怕难以在现实中脱颖而出吧。张允，科举取士，经国济世之才为先，师傅为辅。他小小年纪有这份见力，已是难能可贵。孙山长，您别被他骗了，他不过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刚好背过这段罢了。陈宝，文会之上，休得放肆。我知你与明远有赌约，但如此心胸隔敌，谈何科举？夫子，不要再说了。今日文会，明远受益良多。伯安兄，我们先告辞了。文启兄慢走。学生告退。我的卤肉夹馍可算来了。好吃。对了，明远，我听说你在松泉书院的文会上把孙山长都惊动了。张大小姐，你说王三牛在松泉书院出风头了？什么王三牛？叫王明远。王明远他对答精义，甚至连松泉书院的张允都被他比下去了。孙山长亲口夸他呢。出风头，他那是出洋相。诸位同窗，且听听这王三牛在文会上做的千古绝句：池塘水色清，叶子绿莹莹，风吹花儿动，淤泥不染尘。叶子绿莹莹，风吹花儿动，这不就是3岁小孩顺口溜吗？杀猪的果然只会数肉块，这诗里全是猪肉渣子味儿。张文雅，你听见没？孙山长是可怜他个土包子开蒙晚，随口安慰2句，你还真当他是什么曲星下凡了？全镇的书生昨晚都要笑掉大牙了。呸！绿莹莹怎么了？我就觉得挺好懂的，有本事你也让孙山长夸你2句。文雅，我们走，不必跟这种人浪费唇舌。等下个月县试放榜，榜下自然见分晓。好，等他去你家推猪下水，我带镖局的人去敲锣打鼓开道。怎么了？明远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那首诗真的很烂吗？确实很烂。那你还跟他赌？你说要把你家的卤肉配方给他。那我以后吃什么？放心，我不会输。陈宝虽然背书慢，但他从小请西地先生教作诗，水平不差的。无妨，科举不止诗赋，还有经义一策论。那你也不应该拿配方冒险啊！我不管，从明天起你每天给我带2个，不，3个卤肉夹馍。万一你输了，我好歹能多吃几天。好，好，我给你带就是了。夫子，你知道我叫你来干什么吗？陈宝虽然说话难听，但他在门外说的其实也没错。你的师傅不只是短板，简直可以说得上是惨不忍睹。学生惭愧，以后一定更加努力。但你运气不错，咸宁县令刘大人出身寒门，最厌恶华而不实的辞藻，所以刘大人判卷首重经义，次重策论实务。至于师傅，就算稍差也不至于被直接地落，你还是有很大机会的。夫子的意思是，我只要将经义诗策文做到极致，或可弥补师傅上的不足。虽说如此，但你诗词词汇量也太过匮乏。从今日起，你每天抄写100个景物词汇，死记硬背也要背下来。是，夫子。回去吧。夫子，学生有一个问题想请教。说。夫子博览群书，可曾听闻李白和杜甫这2位大诗人？李白、杜甫，这2人是谁？在本朝和前朝的诗橱中，老夫都从未见过这2个名字。这个世界竟然没有李白和大福，也就说这个世界没有唐诗宋绝。不过再问清楚一点比较好。夫子，学生前几日夜里做梦，梦中听人念了一首诗，
觉得有些意蕴，想请夫子品鉴。哦，你梦到的诗，念来听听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这诗是你梦到的？是，梦中一位白衣剑客对月饮酒，随口吟出。20字，无一华丽词意，却情景交融，浑然天成。好诗，绝佳的蒙学启蒙好诗。明远，这首诗比你那池塘水色清好上千百倍。诗名叫什么？静夜思。好，好一首静夜思。若现世考诗赋，你能做出这首诗一半的意境，便可稳操胜券了。学生定当努力。好，回去吧。我期待你下个月献课的表现。科举试题诗有严格的格式限制，不是随便背一首绝句就能应付的。不过有这些千古绝句打底，至少我不怕被别人比下去了。这缸又带去做什么？里面装了腊肉、咸鱼，用油纸包了3层。娘，从这到县城最多也就3天路程，不用带这么多东西吧？三弟，听娘的，放心，我背得动。也罢，儿行千里母担忧，这些都是家人的心意。反正我这家人除了我，都是天生神力，多背点也行。穷家富路，县城里什么都要花钱，这些你全带上。爹，家里还要留着进货买香料，我用不了那么多钱。家里有我和你娘呢，你只管去考，钱的事儿不用你操心。三哥，这是猪筋骨，爹说能辟邪，你带着。前世我只知一个人打拼，这一世，全家人倾尽所有托举我，这现世，我非赢不可。爹娘、大哥大嫂、二哥虎娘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把功名拿回来。王家大哥，你这是要搬家吗？去县城路远，带口锅给三弟煮热食。你可真宠你三弟啊，还给你三弟把厨房都搬来了。明远，这是巨芳摘的绿豆糕，你路上吃。谢谢你，文雅。县试好好考，一定要把陈宝那个讨厌鬼比下去。放心，我会的。哟，这不是王大才子吗？带着锅碗瓢盆的逃荒去啊？看清楚了，紫檀木的考篮里面装的是灰墨和湖笔。科举是读书人的雅士，你们这种杀猪的泥腿子，连个像样的考篮都买不起，还妄想中榜？陈宝，你这篮子好看是好看，就是不知道里面装的墨水够不够填满你那空空如也的脑子。说得好，陈宝，陈宝，绣花枕头一包草。你，王明远，你少嘴硬，等到了县城，我住上房吃酒菜，你就知道我们之间的差距了。哼，我们走。起标。
怎么，想吃？哈哈，谁想吃了？我就是饿死都不可能会吃你们这些下等人的东西的。陈大少爷骨头硬，这话大家可都听清楚了。大哥，既然别人不稀罕，咱们自己敞开吃。好嘞。这腊肉的咸香，配上这野菜的甜味儿，绝了！可不是嘛，我敢说，这比醉仙楼的大厨做的还够味儿。大牛哥，锅里还有没？我还能再干3大碗。有，还有，都放开吃。少爷，吃口馒头垫垫吧。这么硬怎么吃？王大牛，我出50文，买你1碗粥。不卖。100文，够买你们这一整锅了。快点给我盛1碗。哎呀，真香，可惜呀，刚才有人说饿死也不吃我们这下等人的东西。大家可都听见了，对吧？对，听得真真的。镖局几10号兄弟也都听见了。本少爷是看你们赶路可怜，赏你们点盘缠。留着你的盘缠去县城买大鱼大肉吧。大哥，锅里剩下的粥，端出去给外面的骡马拌点草料喂了吧。牲口拉车也辛苦。好嘞。你们宁可喂畜生也不卖给我！王明远，你给我等着！三弟，泡脚驱寒。谢谢大哥。大牛兄弟，你连泡脚盆都背来了。我弟身子弱，赶路累，泡脚睡得踏实。杀猪的泥腿子，居然比我过得还舒坦。等到了县城，我定要找最好的客栈，让你看看什么是读书人的体面。哼！这就是咸宁县城，确实比永乐镇繁华多了。是啊，看起来真热闹啊！大牛兄弟，明远，镖局的货要入东市的库，我们就在此别从。等考完试，你们可以到城南的顺丰货账找我们。多谢张伯父，一路照应。哟，土包子进城，看直眼了吧？连青石板都要盯半天，真是乡巴佬。大家都是永乐镇来的，你小子嘴巴放干净点儿！哼，本少爷不跟你们这种粗人计较。看见那块牌匾没？福来客栈，咸宁县最好的客栈。今晚本少爷就住这儿最好的天字号上房，吃山珍海味。你们背着铁锅，赶紧去城外找个不漏雨的破庙蹲着吧。别在这儿碍眼！谁说我们要去破庙？这客栈你住的，我们也能住。三弟，走，咱们今天就住这儿，绝不让人看扁了。哼，死鸭子嘴硬，等会儿看你们给不起钱，怎么被掌柜轰出来。小二，给本少爷开一间天字号上房，要最好的。这位少爷，真对不住，限时在即，客栈天字号、地字号全满了。什么？满了？我出双倍价钱，把别人赶出去。
少爷，住这儿的都是来赶考的秀才工，我们可得罪不起啊。现在只剩后院柴房边上的一间下房了，您看……你让本少爷住柴房？哈哈，大少爷，我还以为你多厉害，原来也只能去睡柴房边上啊！闭嘴！我睡柴房，你们这种泥腿子连柴房都没得睡。小二，把这2个杀猪的给我赶出去！你是明远？李茂，以前在蒙学和我同过双，后来听说他来县城谋生，没想到竟在这家客栈做管事了。明远，真的是你？你这是来参加县试？是的，李茂兄，好久不见。你这是要住店？小二，快，帮我收拾好我留着的上房，给我兄弟住。什么？李茂，这上房你凭什么给这个杀猪的住？本少爷出3倍价钱，把房间给我。抱歉，这间上房是我3天前用我自己的工钱付了定金留下的，我想给谁住就给谁住。嘿，就是，谁让你不早点来定？怎么，大少爷现在是想睡大街，还是去睡柴房旁边的下房？我们走着瞧。明远，当年在蒙学，要不是你分我肉炸馍，还教我算术，我也当不上这客栈的管事。快，跟我上楼，房间已经收拾好了。感谢李茂兄。没想到当初结的善缘，今天还有了用处。明远，你们这是把灶房搬来了？我大哥怕我吃不惯县城的饭菜，让李茂兄见笑了。大哥这硬核陪考，确实走到哪儿都像搬家。明远，你快坐下跟我说说，这次县试你可有把握？尽力而为吧。我听其他的考生说，这次的主考官是县令刘大人。这位刘大人出身寒门，最厌恶辞藻堆积、华而不实的文章。这一点夫子也提过。另外，我还听说考场好设年久失修，四面漏风。现在的天气夜里冷得很，你得多带件衣服。这个可以放心，我大哥帮我把家都快搬过来了，衣服还是管够的。还有些号舍靠近茅厕，叫臭号，靠得近的话，熏的人根本写不下去字。你明天最好早点去排队，避开这些号段。那确实要早点去了。没想到科举还这么多讲究，果然是一场从体力到脑力的全面厮杀。不过，这一次，我一定不会输。这什么破地方？这是人住的吗？咦，陈宝，你怎么住在这下房区？张允兄，别提了，本来我带足了银两要住上房，全被那个王三牛给搅和了。王三牛，那个在孙山长面前出风头的屠户之子，就是他，他仗着认识这客栈的管柜，硬抢了我的上房。张允兄，这小子根本没把你们松泉书院放在眼里，他还说这次县试按手，非他莫属呢。大言不惭，我张允10岁通读四书，13岁作诗百首，他一个杀猪匠的儿子也敢觊觎暗手？对，张允兄的才学，县城谁人不知？张允兄，你可一定要给他点颜色看看。跳梁小丑罢了，发榜之日，我会让他知道什么叫云泥之别。大家快看，有人背着铁锅和酸菜杠来考科举，这是知道自己考不上，打算直接在这里支摊卖杂碎汤吗？
跳梁小丑，你也是没活了。对，你这种就叫跳梁小丑。你，王明远，松泉书院一别，你这屠户之子倒是在镇上成了名人。听陈宝说，你放下狂言，说这现世暗手非你莫属。我从来没说过这话。你说谎！你明明说了。怎么，现在到了考场门口，在这么多考生面前有了自知之明，不敢承认了？我虽然没说，但既然你今天当面问了，那我现在告诉你，这现世暗手，我确实要争一争。好大的口气！你一个开蒙不足1年的屠户之子，想拿暗手？你若拿了暗手，我张允把这考场门前的石狮子吃下去。张允兄，他就是煮熟的鸭子嘴硬而已。石狮子太硬，怕张兄咬不痛。既然张兄不信，不如我们也立个赌约。赌什么？若我拿到暗手，放榜那天，张兄就在我家卤肉摊上端1天盘子，逢人便喊王家卤肉天下第一，敢不敢？哈哈哈哈！好，但若你拿不到暗手，放榜那日，你要在县衙门口跪下，大喊3声“杀猪的废物不配读书”，一言为定。吉时已到，开考门，众考生排队搜检入场，敢有夹带者，加号示众，革除考试资格。大哥，我进去了。好，三弟，我在客栈等你。大哥相信你，你一定能拿到暗手的。我也相信我可以。解开外衣，脱鞋。我这可是上好的蜀锦，你们轻点儿。哎呦，你敢拽本少爷的头发？废什么话！进去。下一个。甲字37号，进去。发卷，肃静。前4道是经详和策论，最后1道果然是要写诗，题目是春耕。有什么春耕有关的诗？县令出身寒门，最厌恶富家子弟无病身心的华丽辞藻。我若照搬那些风花雪月的词汇，必落入下乘。那不如用这一首。时辰到，停笔，收卷。哟，看你这脸色，想必是后面作诗的题目都没动吧？让开。王明远，做不出诗也不丢人，毕竟你家祖上拿的是杀猪刀。张兄，你今日那首春耕诗如何写的？不如念出来，让这杀猪的开开眼。好，你们且听好了。春风拂柳碧如丝，金牛踏土日迟迟。
紫燕穿云啼花落，锦绣田园画中诗。好诗，好句。张兄这首诗定能拔得头筹。你觉得如何？春耕是面朝黄土背朝天，而你的诗里只有公子哥的游春赏景，不知所谓。你放肆！你敢贬低我的诗？好不好？县令大人自有论断。张兄，你看他发榜之日，我看他怎么跪在县衙门口喊自己是废物。扶词虚言，全篇不知所云，就没有一个好的吗？大人，您看这份，精义对答流利，诗赋还请大人品鉴。春风拂柳碧如丝，锦绣田园画中诗。此诗尚可。春耕乃农家一年生计之本，他却写成了公子哥游春。此等不知农事的书生，若为父母官，如何能体恤民情？大人所言极是，那该如何安排该生？经义不差，便放置2甲吧。好，立于邻侧，定分指征，相约公断。此生破题条理清晰，切中相间弊病，绝非纸上谈兵。此子策论确有独到之处，不知诗赋如何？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此诗，大人，怎么了？好，简直绝佳，此生可为暗手。各位，待会儿放榜，都睁大眼睛看清楚了，第1名暗手，绝对是我张允兄的。陈宝，低调些。张兄才学出众，暗手确实实至名归。哟，这不是王三牛吗？你还真敢来啊！我还以为你准备收拾行李滚回乡下杀猪呢。你放什么屁！我家三郎一定能考上。王大牛，别给我瞪眼！等会儿榜大一贴，你这好弟弟肯定连榜尾都摸不到，等着哭鼻子吧！你们现在给我张允兄磕头认错，说自己是废物还来得及。待会儿谁哭还不知道呢。让开，都让开！贴榜了，贴榜，贴榜了！让让，借过。贴榜了！三郎，快看看有没有你。我中了，第20名。没有我，怎么会没有我？我的名字呢？25、18、11，怎么没有我的名字？不可能！不必找你的，先看我的。对，看张兄的，第8、第5、第2名是张兄张远，第2名，怎么只是第2？我的师傅是县城最好的，第1是谁？第1名，第1名是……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他一个杀猪匠的儿子怎么能得第1？王明远，他怎么可能排在我的前面？明远，你中了，第1名，你是暗手！哈哈哈，三郎你太厉害了，你是第1名！大哥，不要那么激动，快放我下来！无论如何，我总算拿到了暗手，下一步就是府试和院试。
他就是那个永乐镇的王明远，听说是屠户的儿子，居然拿了暗手。王三牛，你是不是舞弊了？否则你一个杀猪匠的儿子，凭什么上榜，而且还排在张允兄的前面？把你的手拿开！榜单上写的清清楚楚，县衙老爷定的名次，你敢怀疑县衙老爷？啊！你敢打我！陈宝，愿赌服输，明天起你要记得要去我家推猪下水。凭什么？王明远，怎么，张兄也想学陈宝不认输？我不服。县试考经义策论，更考师傅。你的经义或许是死记硬背下来了，但你的师傅，在松泉书院的所有人都听过。大家听好，这位暗手王明远上个月在松泉书院做过一首咏和诗，内容是：池塘水色清，叶子绿盈盈，风吹花儿动，淤泥不染尘。叶子绿盈盈，这是3岁孩童背的顺口溜吗？师傅写成这样能过县试，这还能拿暗手？不错，张兄的诗才，我们县城谁人不知？张兄居然屈居第2，我不服！我不服！我不服！县衙肯定有舞弊，查卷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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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县令大人到！你有何异议？大人，学生张允。来自永乐镇松泉书院，他叫王明远，出身屠户之家，开蒙尚不足1年。在半月前的文会上，他做出的诗句更是如同3岁孩童的顺口溜。所以学生怀疑他在县试中夹带作弊，或者，或者本官阅卷不明，评判不公。学生不敢，但为了科举的公正，恳请大人公开王明远的诗赋答卷，以服众望。对。请大人公开答卷。果然闹起来了。不过这位刘知姓出身寒门，肯定不系张允这般作态。张允这是自己撞在枪口上了。王明远，有人质疑你的才学，你可需要自证。学生答卷已交于大人评阅，一切全凭大人做主。吴师爷，把张允和王明远的试卷找出来。是。张允，你的这首《春耕》，春风拂柳碧如丝，锦绣田园画中诗，词藻确实华丽，对仗也很工整。谢大人夸奖。但通篇皆是游子踏青之景，春耕乃农人1年生计之本。你吃着农人种出的粮食，却在纸上写着不痛不痒的风花雪月，此乃空洞之文。大人，这，大人，那王明远的诗呢？他怕是连风花雪月都写不出来。你们都听好了，这是本次县试暗手王明远所作的《春耕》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这就是王明远所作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好诗，绝句，这才是真正体恤民情的好诗啊！张允，你自诩读了13年圣贤书，现在由你来说说这首诗如何？学生惭愧。你不说，本官替你说，这才是读书人该有的文章。王明远，此诗字字见血，暗手之位，你当之无愧。谢大人评断。大人，就算诗好，他只是个屠户之子，我不信他的经义策论也能拿第1。你是在质疑本官阅卷不公。学生不敢，学生不敢。吴师爷，将王明远的策论誊抄10份，贴在县城各处的8字墙上，让所有落榜的考生看清楚自己到底输在哪里。回衙。是，大人。
王按手，刚才是我等有眼无珠，失敬失敬。王按手大才，以后还请多多指教，多多指教。等等，张兄，先别走，这石狮子你是打算清蒸还是红烧？王明远，你别欺人太甚！你我立下赌约，全场皆知。张兄若咬不动这石狮子，那便兑现第2条，去我家卤肉摊前喊一天，王家卤肉天下第一。我张允堂堂书香门第，怎么可能去屠户摊前做这等低贱之事？张允，愿赌服输啊！不兑现赌约，我就扛着我家的铁锅去你们松泉书院门口喊，把你赖账的事儿告诉全县的人。你好，我张允愿赌服输，明天我就去你家端盘子。你也要去？我去还不行吗？爹，娘，三郎考了县市按手第1名。老大，你说谁第一？就是三郎，榜单最顶上写着咸宁县同名按手。爹，娘，是真的，我拿了按手。老天爷，咱家竟然出按手了！还远着呢，还得参加府试、院试，还有……哈哈，老三，你一定可以的。老二，你去猪圈抓一头大肥猪，今天杀猪，摆流水席，全村吃肉。好嘞。娘，我去拿大木盆，把库房里的香料全拿出来卤肉。好耶！三国第一，吃大肉了！全家人供我读书，这县按手总算是给了他们一个交代。今天就随大家好好高兴。至于明天，就让张允和陈宝兑现赌约，到时候我们的卤肉也会越来越出名，全家的日子也会越来越好。各位街坊邻居，快出来看啊！最先楼少东家陈宝亲自给王家送猪下水了。还真是陈少爷，听说他们和王家老三打赌输了。说起来，这王家老三真是厉害。张文雅，你别敲了！那怎么行？我得帮你广而告之。让一让，让一让！最先楼少公家送猪下水喽！张大才子，时辰到了，是时候喊起来了。王家卤肉天下第一。没吃饭呀？大声点儿，后排的客人都听不见。王家卤肉天下第一！既然天下第一，张大才子，给我来个夹馍试试。愣着干什么？递给客人啊！送货的来了，让一让。不错，总算送到了，辛苦陈少爷了。王明远，你别得意。王明远，我的赌约已经履行，今日之辱我也记下了。有在镇上或许算个人物，但在长安府算不了什么。我必须拿到府试和院试的名次，成为真正的秀才，甚至举人，才能彻底护住家人。大哥，明天一早我要去见赵夫子。好嘞，我现在就帮你准备谢师礼。夫子，弟子王明远幸不辱命，拿下县市按手，特来拜谢。赵夫子，这是俺家的一点心意。明远，你这谢师礼倒是颇有分量。家父说不能空手来，学生也拦不住大哥。那就放院子里吧。大牛，你在门外等候，我与明远有话要说。好嘞。明远，你这首免农也是你做梦梦到的？是，学生梦中建议老农在烈日下劳作，汗水滴在泥土上，醒来后便记下了这20个字。前世的事情就像是一场大梦，说是梦到，应该也说得过去吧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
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这诗没有一个难字，没有一个生皮的典故，却字字砸在人心口上。刘县令出身寒门，最知百姓疾苦，你这首诗正中他的下怀。学生只是将家中父兄还有广大农民的辛劳如实写出来。不错，不忘本，不轻狂。明远，你比我当年强。我12岁开蒙，18岁考过县试，后来我父亲离世，我丁忧守孝3年。3年后我再去考府试，母亲又病重，等我再入考场，却染了风寒，连卷子都没写完就被抬了出来。我这辈子止步于童生，只能开这间蒙学，教几个孩童认字。我本以为我这辈子就这样了。夫子，但你出现了，短短半年，你通读4书，拿下县按手，是我所教的学生之中最出色的一个。拿着。夫子，这是长安府学李秋桐教制，是我当年的同窗，他在府学专司经义，各方面的造诣也远在我之上。你拿着这封信去府城找他，他会安排你在府学旁听。夫子要赶我走？不是赶你走，是我能教你的已经教完了。何况接下来的府试和院试全都在府城开考，你迟早是要去长安的。府学旁听，这就相当于拿到了省重点高中的借读名额。夫子这是把自己的人脉全压在我身上了。入我门下，守重规矩。3牛此名，市井气过重。老夫赐你一字，日后便叫明远。本朝太祖也曾放牛种地，你连尊师重道都忘了。夫子的再造之恩，学生没齿难忘。起来吧。夫子，学生明日便要启程去长安府，临行前，学生想给夫子留一幅字。好。新竹高于旧竹枝，全凭老干为扶持。明年再有新生者，10丈龙孙绕凤池。新竹高于旧竹枝，全凭老干为扶持。好，老夫教书20载，能收你为徒，此生无憾。明远，去了府城，多看多听，那里的学子比张允、陈宝之流强上100倍，你要做好吃苦的准备。不过我相信你一定能成的。学生定当拿个秀才功名回来。这2大箱子的行李，又是搬家了。三郎，府城路远，娘打听过了，读书人成天坐着，脚底容易生寒。娘给你纳了30双厚底鞋垫。30双？娘这也太多了，书箱装不断了。装不下就让大牛背着，穿破1双扔1双。三郎，府城人多眼杂，你把这刀放在枕头底下，谁敢欺负你，你就拔刀。谢谢爹，我知道了。三哥，这是我给你炒的黄豆，路上吃。谢谢虎娘。老大，到了府城，遇事听三郎的，保护好你弟弟。爹放心，谁敢动我三弟，我宰了他。爹娘，明远去了。这就是长安府，比起县城还要繁华的多。是啊，人好多，车好多，还有这些楼都好高。文轩阁，我听文雅说过，这是长安最大的书铺，
大哥，我们先进去看看书，再去客栈落脚。好嘞，三郎你尽管看，我还不累。掌柜，可有近10年长安府事的历科文集？这位公子懂行，这是最后一本了，2两银子。这么贵？哟，这不是我们的县案肘王明远吗？怎么，带着你这背贴果的大哥来长安府讨饭了？张宇，你找打！放肆！这里是长安府，不是你们乡下，你敢在这里动武，是想坐大牢了？张允，是你？陈师兄，这就是我跟您提过那个屠户之子，现世走了狗屎运，拿了暗手，从此便目中无人了。原来就是你，一个连府学门朝哪儿开都不知道的泥腿子，也配看历科文节？伙计，这书本少爷要了。哎呦，陈公子，您是府学的领生，这书自然是给您留的。等等，凡事讲个先来后到，这书是我先要的。在长安府，身份就是规矩。我是府学正式生源，你是个连戒毒资格都没有的外乡人，你拿什么跟我争？那我就用银子跟你讲规矩。我出10两，这书本大小姐买了。哼，区区一个跑江湖的商贾之女，也敢在长安府的文帝弟弟大呼小叫？商贾惹着你了？买卖讲究钱货两清，伙计，把书包起来。等等，我出20两，这本历科文集，我陈实今天志在必得。你以为本小姐没钱？我出50。薇娅，一本历年世屯蛋抄本，原价不过2两，出高价不值。买不起就直说。王明远，你在咸城县装腔作势也就罢了，这里是长安府，你一个屠户之子，还是早点滚出去吧。你敢让我3弟滚！2位，文轩阁开门做生意，求的是和气。老板，陈公子是府学高才，这位公子也是来考府试的学子。既然都是读书人，不如按文轩阁的老规矩办，以文会友。文老板的意思是？很简单，我出一个上联，你们2位谁对得好，这一本书就归谁。好，文老板请出题，我倒要看看这乡下来的屠户之子能对出什么东西。好了，上联在此：际遇家乡，老守寒窗空寂寞。这11字全都是宝盖头，偏旁全部相同，意境又孤寒清冷，这联难，太难了。全宝告头，这个上联确实极难。不过，我前世似乎刚好在对联集锦里见过这个对联。喂，你不是府学的林生吗？刚才不是很大声吗？你倒是对啊！你懂什么？这11字全宝盖头，乃是罕见的绝对，字面工整，意境更深，哪里有那么容易对？对不出就说对不出，找什么借口？那又如何？我对不出，这个屠户之子肯定也对不出，最多也是打和而已。谁说我对不出？大言不惭。给你1炷香的时间，你若是对不出，就滚出文轩阁。不用1炷香，文老板，借笔一用。王公子请。对完了，请文老板鉴赏。迷途远避，退还连境，返逍遥。这11字全是走之底，走之底对宝盖头，际遇家乡对迷途远避，寒窗空寂寞对连境返逍遥，好对。不可能，你不过是个初学不足1年的屠妇之子，怎么可能对出这种下联？
肯定是作弊！你一定是以前在别处听过这个对子。这个上联乃是本人所想，寻思许久不得下联，没曾想今天被这位王公子对出。谢过文老板，2两银子也太贵了。不过我本身蒙学时间短，为了府少也别无他法，只是得想办法再多赚钱了。王明远是吧？我记住你的名字了。府试考场上，我看着走之底能不能救你。我们走着瞧。你得意不了多久。比不过就跑，府学林生就这点度量。明远，我帮你找的这套院子还不错吧？闹中取静，确实不错。不过，文雅，你怎么也来了长安府？因为我爹说只做押镖赚的是辛苦钱，他要在长安府组建自己的商队，做南北货物的买卖，所以我也跟着来了。原来如此。张家若是组建商队做买卖，以后若是有好路子，倒是可以跟他们合作。科举太烧钱，家里的钱不能一直这样花。张家小姐，以后你来，我天天给你做肉夹馍吃。好，大牛哥，一言为定。对了，明远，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就在这院子里死读书吗？这是赵夫子给长安府学李教义的推荐信。我打算明天一早去拜见李教育，争取一个在府学旁听的名额。府学？刚才在书铺被你对对子赢了的那个陈实，他就是府学的林生。他家在长安府开着好几家米铺，有钱有势。去了学府，怕是要给你使绊子。他若在学业上刁难我，我接下便是；若用阴招，谁敢欺负我三郎，我就敲碎他的脑袋！大哥，这里是长安府，别动不动就喊打喊杀。反正我不能让人欺负你。永乐镇学子王明远奉恩师赵文启之命求见李教义，烦请通报。你且先等着。哟，这不是屠户之子王明远吗？这是跑来我们府学要饭了。陈少，这就是你说的那个从永乐镇来的乡巴佬？看他这寒酸样子，可不像什么读书人，一个屠夫之子罢了。杀猪的，赶快滚远点！这里可不是你能站的地方。府学的台阶是朝廷给读书人修的，你站的，我自然也站的。大言不惭！门房，府学重低，岂是什么阿猫阿狗拿封破信就能进的？赶紧把他赶走！大庸律例，秀才生员及地方夫子举荐者，皆有资格求见府学教尉。陈实，你一介生员，敢替教仪做主拦门？你敢拿大庸律例压我？是谁在府学门外大声喧哗？学生陈实见过李教义。陈实，你在府学门外大呼小叫，成何体统？教义，此人是乡下来的屠户之子，拿了一封不知哪里弄来的信，非要硬闯府学。学生恐有辱府学斯文，这才出言阻拦。学生王明远，咸宁县永乐镇人士，奉恩师赵文启之命求见教义。赵文启，一个破落地方的老童生，你一个屠户之子，随便拿一张破纸，就敢来长安府学碰瓷？你当府学是你家的猪圈吗？陈实，闭上你的嘴！文启兄乃本教仪昔日同庄，学问不知比你高出多少。教义，学生不知。教义，文启兄在信中说，你天资聪颖，是科举的好材料，但想进府学，我还要考一番。请教业出题。你且听好，《论语》有云：“君子不器。”朱子注曰：“器者，各适其用。”这两种说法是否相悖？这可是科举乡试才会考的申论，他绝对答不出。不错，他肯定是进不了我们府学的。回教义，两者不悖。说下去。诸子解器之定用，反彻孔子言：君子当求通德。
君子体道而用气，虽借气成事，终以明道为归。若以此题作八拱，破题当如何成道气之判？破题可写圣人不器，为道贯乎气也。成题则写气若舟车，各适其用，道如江河，万流归宗。答得好。陈实，我且问你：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。破题又当如何成本字？学生以为本在……怎么，你身为府学廪生，连基础经义都答不出，却在门外阻拦求学之人，才疏学国又心胸狭隘。回去将《大学》《中庸》各抄写10遍，明日交给我。是，学生领罚。文启兄没有看错人，王明远，以后你可在府学旁听，但若课业，切不可懈怠，知道吗？学生知道，谢教嗣。不愧是长安府的最高学府，教学还涉及到治河、边防、钱粮等军国大事。若非赵夫子为我求来这旁听资格，我怕是连考题的边都摸不到。今日课业做策论一篇，题目为《论操运与编备》，明日交卷。王明远，漕运乃国家粮脉，编备乃九边军务。你一个天天在菜市场看杀猪的，见过运河的粮船吗？见过边关的烽火吗？这题目，你连笔都不知道该怎么下吧？我下不下得了笔，明日卷面上自见分晓。何须你在这里聒噪？你一个旁听生敢顶嘴？怎么，陈实，你在明伦堂大声喧哗，欺辱童装，是想再被罚抄10遍大学吗？陈四，你少管闲事，我倒要看看他明天交出一张白卷，李教官还会不会留他旁听？兄弟，在下陈四，这漕运与编保的题目确实宏大，若有不解之处，下学后我们可以探讨一二。多谢陈兄好意，但我想我应该能完成。大哥，我回来了。三郎，你回来了，你先去看书，大哥把这骨头劈了，给你熬骨头汤补脑子。我的亲娘嘞！这城里人怎么看见我像跟见鬼一样？大哥，你不吃吗？我吃过了。三郎，其实有件事儿，我想跟你商量商量。大哥，你说。就是今天我去东市买菜，看到一家肉铺招人杀猪解肉，老板说工钱日结，只干早市那几个时辰。大哥是想去做事了？对，我算过时间，干完活回来，正好能给你做饭，不耽误事儿。可是，大哥，你可是怕给我这个读书人丢面子？这长安府不比咱清水村，你周围都是富家公子少爷，我天天去杀猪，一身腥臊味儿，要是让他们知道了，我怕他们看不起你。大哥，我们王家祖辈都是杀猪匠，靠双手出力赚钱，堂堂正正。爹当年也是10里8乡有名的屠夫，这手艺就是咱家的根本。靠手艺吃饭，不偷不抢，怎么会丢人？大哥，你想去干就去干，只要别累着自己就行。我永远是你弟弟。作为屠户之子，杀猪匠的弟弟，我很自豪。好，三郎，有你这句话，大哥明天就去。好吃，这饼真顶饱。三弟，你快吃，吃完好好温书。
空谈误国，实干兴昌。像大哥这样广大的劳动百姓，才是国之根本。漕运输粮以食仓林，边备善甲以固藩篱。二者，皆国之重物。然费靡巨万，民力维艰。陈实，站起来！学生在，教义。可是学生的策论拔得头筹。边备空虚，当加征3成农税以充军饷；漕运迟缓，当强征沿河10万农丁，拓宽河道。这是你写的？正是学生所作。学生以为重病须下猛药，此乃富国强兵之策。那我问你，加征3成农税，百姓以何果腹？强征10万农丁，田地谁人耕种？教爷，学生坐下。身为府学林生，不知民间疾苦，空谈误国，简直满纸荒唐。再看这篇，破皮写漕运输粮以食仓料，边备善甲以固藩篱，然费靡巨万，民力维艰。这8个字，我认为是直击大庸国库与民生的要害。王明远，站起来。学生在。此卷是你所作？是学生所作。很不错，你来说说你的对策。学生认为，可沿河各州府设立长平窗，丰年谷稼官府平价买入，荒年谷贵官府减价卖出，这样既减漕运耗损，又可平抑地方粮价。长平仓平遏粮价，设长平仓平遏粮价，分明是朝廷与民争利，商贾无利可投，必然粮路断绝。教义，此策乃祸国殃民。丰年谷节伤农，粮商趁机压价囤积；荒年谷贵伤民，粮商哄抬物价，致流民塞途。长平仓之设，只是为了遏制囤积居奇、发国难财的黑心行径。朝廷不干预商贾，这是历来的规矩，你这是在坏规矩。教义，各位同窗，长安府城有3成的米铺都是陈实家的。前些日子长安府周边不过是旱了半月，陈家米铺的粮价就涨了2成。陈实反对设立长保仓，不过是怕朝廷出手，断了他家发黑心财的道。陈四，你血口喷人！肃静。陈实，你家开米铺，你自然站在粮商的立场，但科举取士选的是为天下苍生谋福祉的国之重粮。教义，学生王明远此篇策论言之有物，切中时兵，所以本次课业，王明远列甲等第1，陈实列丙等末位。谢教育指点。陈少爷还有何指教？王明远，你别太得意。你那篇破策论，就算李教师给了你甲等又如何？我告诉你，在长安府得罪了我陈家，我让你连下个月的府试考场都进不去。好大的口气！陈实，你家开了几个破米库，还真把自己当长安府的土皇帝了。要不要我让我爹的商队去南边运几船平价大米过来，把你家米铺的价格砸穿？张文雅，这是我们读书人之间的事儿，你一个野丫头少插手。本大小姐今天就插手了，你能怎么着？躲在女人背后算什么本事？王明远，咱们走着瞧！明远，你没吃亏吧？没有，多谢你解围。文雅，你今日怎么来府学了？我爹的新商队刚进城，我顺路过来看看你，没想到又遇到这个卖米的。
只是今日我在课堂上和他争辩，又多了些矛盾。明远，陈家在长安府有钱有势，他学问做不过你，但你得提防他在背后暗箭伤人。我会多加防备。不过你有什么事儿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的。走，明远，你和我一起逛一下长安府吧。哎呦，少东家，是谁惹您生这么大的气儿？就是之前和你提过那个乡下来的屠户之子。他写了篇策论，居然提议朝廷建长明仓平抑粮价。这卷子要是让府尹大人看到，咱们家的米铺生意还怎么做？少东家息怒，一个外乡人想在长安府参加府试，也得能走进考场才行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查过了，这小子的大哥最近在张记肉铺帮工杀猪，咱们只要给他大哥随便安个罪名，关进大牢，到时候他还有心思去考府试。好主意，你立刻去办，我要让他哥俩以后在长安府待都不下去。大牛，你这手艺真没得挑，收拾完这半扇，你就可以回去歇着了。好嘞，多谢掌柜的，我得赶紧回去给我三弟做饭了。哟，这就是那个永乐县按手的亲大哥啊，长得跟头黑熊似的，他弟怎么就不一样呢？能有什么不一样？都是杀猪匠的儿子，肚子里能有几滴墨水？听说那个叫王明远的，在县试抄了别人的卷子，才拿的按手。把你的嘴巴放干净点儿！我三弟是凭真本事考上的，再敢胡咧咧，别怪我不客气。怎么，被戳中痛处，恼羞成怒了？你家那个作弊的弟弟，迟早要被赶出府学。你找死！杀人了！杀猪匠当街杀人了！我兄弟吐血了，没气儿了。我没用多大劲儿，他怎么？大牛，你闯大祸了！当街殴斗致人重伤，这可是要坐大牢的。当街行凶，重伤人命，谁干的？差爷，就是这个黑大哥，他把我兄弟打得吐血昏死过去了。光天化日之下殴斗伤人，跟我回衙门大牢走一趟。是他先侮辱我弟弟，还往肉上吐派。本差只看到地上躺着重伤吐血的人，有什么话，到大牢里的刑架上再说。我不可能就这样杀了这个人，但我若反抗，就是暴力抗法，更是罪加一等，怕是会连累了三郎。我跟你们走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和我三弟没有任何关系。明远，别写了，大牛哥被衙门抓了。什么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听说是有人辱骂你作弊，大牛哥气不过推了那人一把，然后那人直接就撞倒吐血昏死过去了。衙役说大牛哥当街重伤人命，已经上锁链带往府衙大牢了。不可能，大哥虽然力气大，
但出手向来有分寸。一个成年汉子能被推一把就直接吐血昏死？我觉得也不可能，但现在大牛哥已经被抓走了。昨日陈氏刚在府学门外放话不让我考试，今天大哥就出事，这绝对是陈氏设的局，想毁我科举资格。文雅，我一定不能让大哥有事，快，去东市截住他们！站住！什么人敢拦差办案？明远，你怎么来了？大哥，你别担心，不会有事的。在下府学旁听生王明远，两位差爷说我大哥重伤人命，可有大夫验伤？我兄弟吐了这么多血，人都叫不醒了，还验什么伤？先把他抓进大牢。那就不用大夫，我来验。你干什么？想杀人灭口吗？别动！血迹颜色暗红，边缘没有凝结的血块，没有嗅味，反而有一股淡淡的腥臭味，这应该是杀黄鳝留下的死血。既然伤重昏迷，那我就用乡下的土法子把他救醒。痛！活了！刚才不是快死了吗？各位看清楚了，一个吐血重伤、昏眩不醒的人，能跳得这么高，叫得这么响吗？他分明在装死。你扎我干嘛？我本来就快醒了。差爷，大庸律定，讹诈诬告者反作其罪。现在此人装死被当街揭穿，你们应该抓他才对。就算他装死，王大头当街动手打人也是事实。你大哥王大头必须跟我进大牢过堂。走！此人分明伤情造假，你们颠倒黑白，究竟是谁给了你们银子，让你们如此卖力办事？胡说八道！你敢妨碍公务，我们连你也一起抓！我是镇远镖局的大小姐，你们敢动他一下试试？镇远镖局又如何？对抗官府一样是死罪。好大的官威！老夫倒要看看，谁敢在老夫面前动府学的学子！拜见通判大人。你们当街拿人，此人犯了何法？回大人，此人当街殴斗，将这位百姓打得吐血重伤，我们也是依律办案而已。明远，这位是通判大人，你有何冤屈，直说即可。通判大人，此人受伤，纯属造假。这2名衙役不传大夫验伤，仅凭一面之词，就要强行索拿家凶，还请通判大人主持公道。你说他受伤是造假，那你可有凭证？大人请看，若是人血离开身体暴露在空中，会凝结成黑棕色的血块，但这血迹颜色暗红发亮，且没有凝块。这分明是市井商贩杀黄鳝时收集的黄鳝血。你胡说，这就是我兄弟的血！大人问话，如实招来。这血是哪里来的？受何人指使？大人饶命！小的招了！这血是今早去菜市场买的。那你受何人指使？是陈家米铺的。你别乱说话啊！是草民指使的。你又是何人？为何指使他们陷害王大牛？通判大人，是草民糊涂。草民前日买猪肉，见着王大牛态度蛮横，不肯降价，草民怀恨在心，便花了银子想把王大牛关进大牢几天，出口恶气。他只是个帮工，并非东家，只是猪肉不肯降价，你就将气撒在他的身上。是小人糊涂了。他说的可是实情？是，
就是他给的银子让我陷害王大牛的。刘掌柜，我陈家平日待你不薄，你怎能背着我做出这等栽赃陷害的下作之事？你太让我失望了！是小人的错，我对不起东家，我对不起少爷。来人，将这诬告的商贾还有这2个刁民一并押入大牢。至于这2名不分青红皂白就锁人的衙役，各杖责30，革去差役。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饶命！这2人一唱一和，分明是汽车保卖，陷害大哥定然是这陈实的首长。今天奈何不了他，但这笔账必须记住。谢青天大老爷。你叫王明远，学生正是，你很不错，遇事不慌，心思缜密，又观察入微，本官记住你的名字了。谢大人夸奖。明远，考场之外的手段终究上不得台面。对于你来说，接下来的府事才是关键，切莫因为闲杂人等乱了心神。学生明白。大哥，你先喝口水。三郎，大哥是不是太笨了？我差点就进了大牢，要是因为我耽误了你考府试，我怎么对得起爹娘？大哥，这不是你的错，今天其实是陈实设的局。陈实，就是那个在书铺跟你对字的公子哥？那个八字胡掌柜就是陈家米铺的管事。陈实在府学辩论不过我，便想出这种阴招，诬陷你坐牢，从而让我无心考试。其实是我连累了你。这个畜生，我去找他算账！大哥，站住！三郎，他都欺负到咱们头上了，难道就这样算了？这里是长安府，他家有钱有势，没有证据，反而会落人口实。要打败他，只有在考场上堂堂正正赢他。等我拿到了功名，一切才会改变。好，大哥听你的，我以后在外面绝不动手，不给他们抓把柄的机会。这段时间你先别去肉铺了，就在家里休息。文雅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一副愁眉苦脸的样子？也没什么，大牛哥没事就好。就是我看我爹现在愁得连饭都吃不下，我就跟着愁了。张伯父遇到难处了？我爹前阵子收了一大批黑茶砖，在路上淋了雨，结果今天打开仓库一看，茶砖上全长了黄色的霉点。这批货要是砸在手里，我爹的本钱就全赔光了。文雅，能不能让我看看是什么样子的？喏，我出门时顺手掰了一块，你看，全变废品了。黑茶受潮，黄色霉点，这不就是贯脱散聚菌，也就是前世名贵的金花茯茶，这可是好东西。文雅，这茶没坏，快，你带我去见张伯父。快办，把这些废茶全拉到城外烧了，看着就来气。爹，等一下。文雅，你带明远来干什么？这里乱糟糟的。张伯父，这些茶或许我有办法处理。果然没有霉臭味，反而有一股淡淡的菌花香气。张伯父，这上面的黄点其实不是发霉了，而是茶中极品的金花，稍作处理后用来泡茶会更好喝。明远贤侄，你莫不是在安慰我？发了霉的茶还能喝？伯父若是不信，现在就让人取小火炉、铁壶和清水来，我亲自为您煮一碗尝尝。这好，来人，去拿火炉来。好香啊！伯父，请品鉴。入口醇厚，没有一丝苦涩，咽下后喉咙生津。这比我以前喝过的任何黑茶都要好喝。伯父，这种金花只有极其偶然的气候条件下才会生出，所以您这批茶不仅不是废茶，还是天赐的极品。明远贤侄，当初你来镇远镖局求援，我还差点将你拒于门外。若非家母出面，我便铸成大错。今日你却出手救了我张家商队的身家性命，
我张德海惭愧呀！这份恩情我一直记在心里。不知贤侄可愿意教这金花茶的制茶之法？我们镖局负责售卖，利润55分成，如何？张伯父，您出人工、场地和渠道，55分成，我占大便宜了。不，若没有你，这批茶早就被我烧了。我张家绝不占你便宜，就55分。伙计，拿纸笔。大哥这段时间不能去肉铺，有了这笔生意，我和大哥在长安府的开销以及科举的费用就有着落了。张伯父，这批茶只需按我的法子控温控湿，过几日就可以拿去茶室售卖。好，我亲自盯着这批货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西域绝品金花茯茶，消食解腻，强身健体。卖茶叶的？不对，这茶樽上怎么全是黄斑？这都发霉了还拿出来卖？你不懂别乱说，这些黄斑不是发霉，是叫金花，是茶里的极品。极品？张家大小姐，发霉就发霉，你和这个杀猪的一起哄骗大家可不对。就是，这分明是发霉长毛的烂茶，居然还敢卖20两一斤！大家快来看，有人卖发霉的烂茶！陈实，你少胡说八道，这根本不是霉！张大小姐，这黄点不是发霉是什么？难道是金子不成？怕不是你们张家商队生意做不下去了，就联合这个杀猪的出来骗钱？你再胡说，我砸了你的嘴！怎么，卖毒茶被揭穿，还想当街打人？还是报官吧，把这些骗子抓起来！对，卖毒茶害人，这真的不是霉茶，很好喝的。文雅，别急，让我来说。还说什么说？各位街坊，这就是杀猪匠的儿子和跑江湖的野丫头合伙干的骗人勾当，大家千万别信啊！王明远，我还想着到府市再对付你。没想到你自己出来作死，那就让你府市大门都进不了。陈实，你作为府学林生，连金花都不认识，也敢在此大放厥词？好香啊，这味道似乎真的没有霉味。香有什么用？发霉的东西就是毒药。对呀，是不是毒药？喝一口便知道了，谁愿一试？谁敢喝你这杀猪的煮出来的毒水？王明远，你今天一块茶都卖不出去。我来尝尝。文老板，这可是发霉的毒茶，您千万别碰。王公子，在下可否讨一碗茶喝？文老板，请。好茶，果然是古籍中记载的金花。茶汤醇厚，入口绵滑，简直让人回甘无穷。怎么可能？这分明是发霉的茶！诸位，老夫乃是文轩阁的东家，亦是长安府茶商总会的会长。老夫以名誉担保，此茶绝对是千金难求的茶中极品。文老板都说是好茶，那肯定错不了。小兄弟，给我来一碗尝尝。真好喝！我从未喝过这么好喝的茶，这茶怎么卖？2两银子一块。王公子，我文轩阁要10块。文老板爽快。还有没有？我也要买，给我留一块。排队排队！看来资金问题彻底解决了，接下来我可以心无旁骛地准备府试了。终于到了府试的日子，能不能真正在这个世界真正立足，就看今天了。三弟，考试用的东西都带齐了吧？这食盒里是我烙的饼和酱肉，应该够你府试期间吃了。带齐了。明远，
我来送送你。有心了，我刚刚准备出发。明远，这是我爹从南边行商带回来的药酒。考场里人多气闷，你要是不舒服，就在太阳穴上抹一点，保证神清气爽。谢谢你，文雅。你一定要考个好名次出来，把那个陈实的脸打肿。对，三弟，大哥在外面等你，考完咱们吃大肉。好，出发。王明远，你还没死心，还想要通过俯视改变命运？我告诉你，你不会有机会的。陈实，你又想玩什么阴招？阴招？哈哈，本少爷堂堂正正。罢了，懒得跟你们这种下等人说那么多。反正你这个屠夫之子，就好好享受这一次俯视吧。这个坏家伙肯定是又动了什么坏心思。明远，你一定要小心他。就是这一次俯视，每个人的好射都不一样。这陈实估计会在这方面做文章，给我分一个不好的好射。开考门，众考生排队搜检入场。考栏打开，解开外衣。丁字99号，进去。这陈实果然在我的好德安排上做了手脚，竟然给我安排了这样一个漏风的破号屋。幸好今天没下雨。不是吧？怎么说下雨就下雨了？绝不能让书卷沾水，否则功亏一篑。现在起码不会淋湿试卷了。终于写完了。时辰到，停笔，收卷。算你走运，卷子没湿，拿着考栏可以出去了。大牛哥，明远出来了。哟，王明远，怎么搞成这副落汤鱼的模样？让开！丁字99号漏雨的滋味如何？你的试卷怕是早就变成一团墨水了吧？陈实，果然是你，果然是你！你等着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我可什么都没说，是你。明远，三郎，好烫！大牛哥，明远这是病了，快送医馆！三郎，大夫，大夫！大夫，怎样了？雨水浇头，风寒入心，这孩子本就体虚，现在寒气闭了心脉，老夫只能施针开猛药，他能不能挺过今晚，全看造化了。大夫，你一定要救我三弟呀！壮士，你放手！大牛哥，你冷静点，快放手，让大夫去施针。明远他一定会没事的。王家老爷不好了，长安府出事了。是三郎他出什么事了？王公子他在考场淋了暴雨，现在高热昏迷不醒。大夫说，风寒入心，能不能活要看天意。什么？娘！你说什么？我三弟考试怎么会淋雨？听说是陈家大少爷陈实买通衙役，给王公子分了漏雨的好射，所以才让王公子病了。可恶！敢害我三弟，
我要宰了他们！老大媳妇儿，去把家里所有的现银和存票全拿出来。老二，套马车，我们全家去长安府。老爷、少爷，打听到了，那个王明远被抬进了回春堂，大夫说他风寒入心，怕是醒不过来了。好，太好了！给那2个办事的衙役多拿10两银子，让他们把嘴闭严实。是，老爷。爹，王明远一死，我总算出了一口恶气，而且没了这个泥腿子，这府市的暗手必定是我的囊中之物。所以，以后你要学会沉得住气，胜利者还是属于我们。爹英明，儿子以后一定会好好学习。外面怎么回事？陈实，给我出来！你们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擅闯我陈家！陈实，你买通衙役害我三弟，我们今天就要为我们三弟报仇！为三国报仇！就凭你们，一起上，把这些泥腿子打出去！反了，反了！快报官！他举起了石狮子。我三郎若有事，我定要让你们陈家偿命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是我爹给衙役塞的银子，不是我干的。你这个逆子！二牛哥，快住手！明远醒了，明远醒了，三郎醒了。对，大夫说他度过危险了，你们快跟我回医馆看他吧。走，去医馆看三郎。三郎啊！你吓死娘了！娘，我没事儿，就是染了风寒，现在已经退液了。醒了就好，醒了就好。老大、老二，去给大夫磕头。起来吧，令郎底子好，求生命志强。老夫不过是尽了本分，这几天需好好静养，应该就没事了。三郎，我们刚才去陈家，把他们家的大门都踹烂了。要是温雅妹子没来报信儿，你二哥的刀怕就砍在陈实脖子上了。二哥，你拔刀了？他买通衙役害你，我咽不下这口气。三哥，我也打坏人了。我没事，大家不用再担心了。对于陈实这种人，自然会有官府去处理，我们一家人在一起就好。捷报！捷报！永乐镇学子王明远高中长安府试第1名，夺得府按手。府按手？我儿子是府按手！三郎考中了！三哥太棒了！王明远，恭喜！多谢大人。大人，学生有一事要状告：陈家米铺少中家陈实买通考场衙役，将漏雨好射分给学生，意图谋害学生性命，阻挠科举，还请大人公断。此事本官已经查明，陈家父子也都已经招供。陈家舞弊科场，陈实残害同考，剥夺府学廪生资格，终生不得科考。陈家查封米铺，陈老爷收押大牢候审。王明远，快走！如今陈家已倒，但府试按手只是开始。这条科举之路，我定要走到最高处，成为真正的执旗者。